拉爾夫費恩斯將首次執導歌劇。演員拉爾夫費恩斯將於下一季在巴黎首次執導歌劇，演繹柴可夫斯基的葉苦蓋尼奧涅金。巴黎歌劇院3表示，該劇將於1月26日至2月27日在巴黎歌劇院上演。鮑里斯平克哈索維奇將飾演主角，魯贊曼塔希揚飾演塔蒂亞娜，博格丹沃爾科夫飾演倫斯基，蘇珊格雷厄姆飾演拉里娜夫人。62歲的費恩斯曾獲得3項奧斯卡獎提名，最近一次是今年憑藉秘密會議獲得提名。此外還獲得1項艾美獎提名，這位英國演員於1995年憑藉莎士比亞的哈姆雷特獲得托尼獎。費恩斯主演了1999年上映的電影《奧涅金》的主角。該歌劇改編自亞歷山大普希金的小說，這部電影的導演是他的妹妹瑪莎費恩斯。謝苗比奇科夫將指揮大部分演出，麥可萊文 Michael Levine 設計景，安妮瑪麗伍茲 Anna Mary Woods 設計服裝。巴黎歌劇院2025到26演出季將上演威爾第的阿依達、華格納的女武神和齊格菲，以及安東尼亞本博的愛人的埃爾科萊等新作品。復排劇目包括克勞斯古斯 Klaus Gu 執導的普契尼波西米亞人、移至太空船和行星表面，以及約翰亞當斯 John Adams 執導的尼克森在中國，有雷尼弗萊明和托馬斯漢普森執導。